台湾积极争取加入跨太平洋伙伴协定 TPP。驻美代表沈履循最近参加美国智库相关研讨会，提到美国国务卿凯瑞对台湾表达参与 TPP 表示欢迎，是重要的鼓舞。对于北京可能影响台湾参与，沈履循认为台湾应该先专注自己的经济，而非忧虑第三方因素。Mainland China might be a factor late, but we already have seen precedents that both sides Taiwan Strait coexisting in ADB, for example, Asia Development Bank, in APEC, in WTO. So there are precedents there. So at this moment, I think we better concentrate on our economic homework first.Before we worry about the complicated China factor, which is beyond our control at this moment. 先前中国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访美，大陆官方媒体片面宣称美方不支持台独、藏独、疆独三独，遭到美方澄清。沈履循说明，此事台美双方有很好的联系。美方事前这个事中，我们都有很好的联络。然后现在没有 surprise， 你们都看到了《台湾关系法》这个被重申，然后。这个大陆方面讲的一些话，美方后来澄清，他go by这个奥巴马总统的这个。你是说这个三独的这个？那个三独那个讲法，那完全大陆片面的讲法。台美贸易暨投资架构协定 TIFA 会议1号在台北举行 ，TPP 和台美双边投资协定等议题预料成为焦点。沈履循指出，现阶段双方分享资讯，台湾了解目前进度，正以美韩自由贸易协定为标的。评估需要松绑的法令规范和进一步现代化的项目。